怎么选择一台问界米9？选择哪些配置最省钱、最经济以及最实用？先说结论啊，你们直接选增程的Ultron版的6座版啊。为什么这么选啊？直接告诉他3个理由啊。你们先把视频保存一下，以后呢，当你想买问界米9，你到时候你找不到了。首先第一点啊，为什么你们要选增程版啊，不选纯电版？第一个呢，纯电版你会发现它价格要比增程版要贵3万块钱啊。第二个就是你们自己都知道的哈。你看那个增程版是完全没有续航焦虑的。第三点哈，25款采用了52度的一个大电池啊，1周的通勤时间用电都是够的。你们一定要选6座啊！告诉你们为什么选6座不选5座。里面的其中一小点就是，你看6座它比5座多1个人哈。第二小点就是你看一下这个位置啊，它的第2排更适合商务接待，然后第3排不用的情况放倒照样是一个大的后备箱，跟5座后备箱没有什么大的区别。第三点就是5座的它选不了零重力座椅，它叫准零重力座椅，而这个6座的这一个就是100%的零重力座椅，你想躺着没有任何问题。第三点啊，为什么告诉大家一定要选高配的Ultron版，而不选 Max 版啊？看一下，第一个就是给你们带来情绪价值拉满的电动模啊。这个实际体验中可能你们感受出来，但实际你上车的时候以及车上坐人的时候或者接待贵宾的时候，这个情绪价值哈给你带来满满的。第二小点哈，可能很多人选择Ultron版会感觉那个激光投影仪没什么大的作用，但是我告诉你啊，其实很多人是为了买这个，就是这个大灯，这叫100万像素大灯啊。路上的光毯以及灯与交互的需求，未来智驾方面的更多高端的要求啊，前面要通过100万像素大灯来实现。最重要的哈，很多100万级别的高端豪车是没有这个功能的。科技车皇就是体现在这个灯。你信不信？除此之外呢，就是 Ultron版的它的保值率哈比 Max 会更高，因为都到这个价位了，很多人更在乎的是科技的体验，而不是最后呢1万2万的价格了。最后就是车外的颜色啊，普通款的不要钱的就是青色和黑色，它是不要钱的。我建议大家就选这2种。如果你要双拼色呢，后期去改个色加个膜。你要像我一样选择双拼色啊，那就是1万起步。还有一些小细节，就关于显配啊，大家没必要去选择22寸的大轮毂了啊，就这个21寸的多幅轮毂就可以了。第二个呢，内配颜色不要再花钱，你们就选择这个赤茶橘啊，它的颜色最大区别就是上面加了一个翻毛皮啊，普通的就是一个布顶。这2个呢，其实影响不是太大。但是你要加起来多花1万多块钱。大家关于问界米9买车或者用车的问题啊，因为毕竟是2辆车主了啊，可以加我们那个抖音的粉丝群，可以一起来了解一下，大家多沟通多互动，希望对你们有帮助。